没吃过这家冰，别说你住过园林。独特设计，晚清氛围。那他们家冰淇淋有什么特色嘞？纯手工打造坚果、火龙果、芭乐，男人的最爱。酒类就是我们在地的水果，百香果、芭乐，就是用这些东西去制作而成新鲜的水果雪酪冰淇淋。所以这边是纯素食。那这边呢，也是彰化在地的物产，有奶油、牛奶的冰淇淋，男人的深夜食堂最爱的。酒精类我们也有准备。等一下，月饼呢？彰化也有产很多的鸭蛋，那我们就把这个鸭蛋做成咸蛋黄之后呢，做成冰淇淋。目前看到的有90几种口味了，每天都会换口味，每天做新鲜的冰淇淋。可是带回去又融化的话，那该怎么办？如果你到现场的话，我们会有准备6杯或12杯装，用保丽龙盒帮你装好的，你可以带回家跟家人一起分享。喜欢吃冰的话，一定不要错过幸福贩卖所。不说了，我要走了。6杯怎么够？